沙特、沙特阿拉伯在2017年3月开始减少对美国的出口，它在这里进口高峰之后一路往下掉，现在上来，这个是每天进口778万桶，每天进口778万桶。好，我们再来看，这是美国的原油出口总量，大家都说啊，美国的页岩油上来了，美国的供给能力增加了，美国有能力对亚洲市场出口原油，所以油价要崩盘了，因为美国的影响力变大了。对，美国影响力的确是变大了。但是我们看一下，我之前看到这个数据，第一次在这边，在去年2017年中看到200万桶的时候，我也很紧张，我以为它会这样子的往上冲，不断冲，因为页岩油产量不断增加。可是后来你看到它就是在150万桶上下的波动，没有再继续往上冲，很少冲到200万桶。为什么？我们再来看，这是美国的原油产量，每个礼拜三 EIA 会公布这个数据。到上个礼拜的数据是每天的日产量1040万桶，1040万桶一路往上走，一路往上创新高。很多人在讲说页岩油不断增产，所以呢页岩油会干扰到市场，那油价崩盘了。今年年底美国页岩油日产量会到1100万桶，油价崩盘了。我刚才跟各位讲，请你们帮我记这些数据，你有感觉的吗？没有感觉，我帮各位算一算。来，你看一下，美国的原油日产量是1040万桶，你再加美国的进口量778万桶，这样加起来是多少？等于是1800万桶左右，对不对？它现在有1800万桶，再来，你扣掉什么？你扣掉它的出口。150万桶，也就是说呢，他自己实际上生产的部分来讲，加上进口的部分来讲，他现在市场供给量大概是1650万桶左右。可是我们看到 IEA 的数据，他每一天的需求是1996万桶，这中间差距大概差了多少？300万桶。所以我们看了这些供需的数据，你帮我记下，你就会知道。为什么每个礼拜三 EIA 公布的数据，美国的原油产量在创新高，油价不会跌，完全没有影响。可是在2017年的这里的时候，16年11月30号减产会议，从2017年的1月1号开始执行，在这个过程当中，美国产量不断在上涨，大家都很担心要崩盘，要崩盘。当时候的数据出来，的确影响到油价。坦白讲，当时候我也会受限于这样的一个因素。那应该是这么讲，就是说其实数据要很仔细的去挖，把这些数据挖出来之后，你就会知道其实影响不大。其实油价下跌最重要原因还是库存的关系，所以从供需的角度来讲，你可以看到现在以美国的角度而言，供给跟需求还差了大概将近300万桶。所以为什么它的产量不断在成长，油价却不下来？在礼拜三公布的时候，还有另外一个，我们来回到刚刚的这个地方，这个总库存呢，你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红色的，它从2018年1月开始之后，库存就上来了。在这上来过程，油价其实没有什么特别。我刚才前面是不是讲过，这边这个过程当中，库存不断的上来，油价就跌下来。到了这里，库存刚跌下来的时候，油价还不相信。一直到库存跟这里比较起来比较大幅度下来之后，油价才从下半年6月开始一路上来，可是库存已经下来一大段了。到了这个地方，库存反而稍微上来，季节性上来，对油价也没有影响了。为什么？因为其实市场上结构已经在转变了，接下来就是我们要看的转变成什么结构。那我们刚才看到了美国的这个炼油厂的库不是美国的汽油的库存，我们再回来看一下哈。不好意思，这个图下次秩序会对调一下。你可以看到美国的汽油库存开始往下掉，为什么？现在开始进入春天、夏天要开车的旺季了，所以库存到一个高点之后开始掉下来，因为用油的需求开始在增加了，所以你可以看到蒸馏油库存也开始往下降了。所以呢，为什么要看炼油厂？这就跟我们台湾的台塑石化一样，你可以看到它的产能利用率在去年底拉到高点，为什么？淡季拉到高点，原因是什么？冬天的什么取暖用油 heating oil 什么有的没有，它需要。然后在年底完成了之后呢，第一季的产能利用率掉到90%以下，为什么？这段时间休息，
休息在干嘛？现在为什么又拉起来了？因为要进入春天夏天，又要开车了。我们看到汽油的库存降下来了，蒸馏油库存降下来了，所以产电油厂又要开始动起来了。为什么要开始炼油？为了开始的旺季去做准备。所以你看到了这个生产活动，你看到的是什么？它的供需的节奏在进行当中。所以你看到这些代表的意思是什么？没有意外的话，接下来你就看到美国的库存数据啊，跳来跳去，不好意思，这里短暂的上升，油价没有跌。接下来你就会看到这个库存，没有意外的话，我说没有意外的话，它就库存就开始往下掉，新一波的往下掉。再来一个东西是什么？我们刚才是不是看到美国一天的原油需求是1996万桶，生产跟需求之间差距大概差了300多万桶。所以为什么沙特阿拉伯从这边减少对美国的出口，一天减80万桶，一个月我减个2000多万桶，为什么它的库存会掉这么快？原因是美国自己的需求量很大，它也没有增加进口情况下，很快的把库存都清掉了。所以我刚才说没有意外的话，接下来你会看到美国的库存开始慢慢往下掉。所以呢，我们看到前面是不是伊朗的问题、中东的问题、John Bolton， 再加上什么？美国现在开始要进入用油的旺季了。所以我刚才讲过，如果股票市场这个金融市场是一个进入一个剧烈波动的一个过程，其实这个商品反而受到影响不大，因为它的环境基本面都在促使的油价继续要走一波新的涨势。OK， 这个是中国的原油进口总量。这是到去年12月的中国的海关的数据哈，去年这个数据呢，2017年整年年增率10.1%，这个数据已经让中国现在成为全球最大的石油进口国了，而且未来还会再继续的增加。它是用海关的数据是4亿吨，4亿吨大概相当于900万桶一天。各位，昨天有什么事情发生知道吗？上海原油期货第一天交易，所以为什么中国原油会不断的进口？你要做一个期货交易所，你除了投机的交易需求之外，投机是现金交割嘛，你也会有避险需求，避险需求、商业需求，你就需要有实物来做交割，所以它必须要不断的去建立它的库存，所以未来你会看到中国的进口不断的成长，这是另外一个需求。所以我们刚才看到了什么？我们看到了美国的需求在成长，中国的需求在成长，现在的美国又进入了什么需求的旺季，这些种种的因素加起来，所以我刚才讲的，其实如果真的今年未来的这段时间金融市场尤其是股市进入比较大的波动的话，其实这个商品它的整个环境其实处于一个越来越正向的一个结构。这是昨天上海原油期货，昨天是涨，今天应该小跌了哈。我们看一下 WTI 哈，接下来是另外一个重点哈，各位仔细听，没有办法吸收的话，以后再慢慢来。这是2016年11月底30号减产会议之后，油价这边涨到了50到55美元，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点是在55的位置，在这边高档震荡。为什么高档震荡之后这边掉下？我刚前面讲过了，这里呢，很多的美国页岩油业者开始做什么避险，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是曲线图，在。这是11月28号30号是减产，我在11月30号做这张图，你可以看到新月合约、元月合约，每一个点都是每一个月的合约的总数。你可以看到在当时候呢，它是属于一个正价差的一个状况，可是在减产会议之后它变成走平了，有没有看到这是很陡的正价差，它在减产之后变成走平了，这是什么？1月、2月、3月。那你再回到上一张图，油价是不是在1月、2月、3月被压在55块上不去？因为美国的页岩油业者在那边大幅度的避险，尽量去避险，所以为什么后面油价掉下来？大家都说页岩油避险完之后，油价跌到10块钱，他也不会赔钱，因为他的80%的产量都避掉了，在55这里避掉，所以油价上不去。那大家看到页岩油做这些动作，所以油价就掉下来了。所以为什么当时候我们刚才前面讲的沙特阿拉伯在3月做了一个动作？既然我没有办法改变你的问题，我就透过减少对美国的出口来降低你的库存，反正油价会随着库存的数字来波动嘛，
我就减少对美国的出口，让库存降低。所以你看到油价这边跌下来的时候，大家都说这个减产失败了，没有用，油价就让一路一直跌。所以我们看，哦，对不起，你再看当时候11月28号减产之前是一个很陡的正价差，减产之后走平了，走平了，走平了。这个是我在3月初的时候做的图，3月当时候你看油价是在64的位置，现在是一个逆价差零状态。所以呢，我们看到的是什么？库存从这里3月开始往下掉，可是你看到油价跌到了6月，我这样讲没有感觉哈，哦？你看从三月到六月，油价是下跌的。可是如果好，我们看下一张图比较清楚。3月到6月，好，2017年这个地方，3月从这个地方3月跌到6月，你库存是往下掉的，已经跌了3个月了，库存跌了3个月，可是呢？油价3月跌到6月，库存对它没有效果，因为大家认为主动认为什么？你的减产是没有效果。可是当这样的情况之后，我们刚才看到沙特在做这样的动作，那库存慢慢降下来之后，慢慢降下来之后，开始怎么样？从9月呢，你想到了油价，大家觉得哎，库存已经降到一个幅度了，我开始慢慢去相信这个库存减少对油价是有帮助，所以在6月处理之后开始往上走高。慢慢走高，走高到9月展开新一个波段。为什么要看9月？你可以看到，在下一张图另外一个曲线图，这个是什么时间点？9月1号，9月1号的时候，当时候还是处于一个正价差的状况。可是呢，从油价9月开始往上涨之后，你就发觉到什么？它就出现一个很明显一个逆价差。当时候一开始的时候呢，大家会解读什么？跟第一季的时候一样，但美国页岩油在55块去避险。所以压住了未来的油价上不去了。可是到了10月之后，油价继续涨，为什么？因为库存掉的速度更快，油价继续涨。可是在远月合约呢，代表是什么？第一个，页岩油避险压住了；第二个，大家觉得未来的油价不会是维持这么高的朗价位，所以就产生了这样的逆价差。同时各位，我不知道有没有在去年第四季的时候有看到一个新闻，全球最大的原油贸易商，他把他在海上的油轮的库存都清出来丢到市场上去。我不知道你们看到这个新闻叫做 Vito， 为什么这样做？正常的角度来讲，远月的原油它的价位应该比近月来的高，为什么呢？因为油的仓储有成本，运送有成本，都有一堆的成本。就像我们刚才前面在看的，油价崩盘之后，有的油商我干脆不卖了，我把油放在储槽里面，放在海上，我在等着未来油价上来的时候，我再卖会有赚钱。我的期待未来油价是会上涨，因为正常来讲，远月合约会比近月合约来得高。可是呢，你到了去年这个角度来讲，因为油的库存掉得太快，它让短期的油价快速的上冲。短期油价快速上冲之后，大家觉得对未来的油价不会涨那么快，没有错吧？所以它就产生了一个什么心理？我刚才讲的，全球最大的原油贸易商，我放在储槽的油，我未来的油的价格呢？比现在还要来得低，我干脆把库存的油拿出来在市场上卖，那不是赚更多钱吗？所以你就造成了什么？造成了你看到库存，美国的库存快速的往下掉，国际的库存也快速往下掉，所以你看到布兰特的库存原油也是快速往上走高。好，我们来回到刚刚的部分，所以它产生的是什么？库存的调整，从去年九月开始之后就变成了严重的逆价差。严重的逆价差，那现在市场的库存快速减少，就是因为现在处于什么逆价差的结构。那因为市场的需求在不断的成长，所以现在的对厂商来讲，你只要一生产出来，你就拿去市场卖，你只要一生产出来就拿去市场卖，这个价位，这个赚的钱绝对比你去放的人未来卖来得好。那为什么能够消化直接丢到市场上的库存？因为需求在成长。我们刚才看到美国的需求在成长，中国的需求在成长，所以它就形成了什么？这张图，哦，各位今天真的很幸运，哦，因为这张图在国内大概不太有人会跟你讲这个东西。这个是国际的操盘人他们在操作油价的时候的一个关键，什么关键，哦，我们刚才讲到是不是正逆价差？我们来看一下，这是2014年油价崩盘的时候，这条黑色的线是什么？零轴之上是逆价差，正价差，下面是逆价差。你可以看到。
当有处于逆价差、正价差的时候，它的库存啊、再往下掉，你可以看到当时候油价跌下来，它变成逆价差，库存开始快速往上上升。经过这一年多来，是不是库存的上升，它一直处于逆价差的一个状况，一直处于一个逆价差的一个状况？啊、哦，对不起，我讲错了，讲颠倒了，对不起。这个在上面哈、在上面是处于逆价差的状况，讲错了，对不起，讲颠倒了。油价处于正价差的一个状况，库存就快速往上上升，一直到这个地方。那你可以看到我们刚才所讲的时间点，在这个地方呢，它往上突破，从正价差转成逆价差，在这测试的时候，油价还在库存还在高档，但是在这边测试下来之后，往上突破之后变成正价差，正价差开始往上快速的扩大，库存开始快速掉下，到目前为止，价差还在持续往上上升。这个价差是什么呢？今年的十二月，2018年的十二月跟2019年的十二月的期货合约，我去捡的。也就是说，现在2018年十二月的合约比2019年十二月合约高了4.82美金。那在这个情况之下，它会让什么？库存继续往下掉。所以库存继续往下掉，所以我刚才讲到了，你会在每个礼拜三 EIA 的数据上看到什么？美国的库存往下掉，布兰特的库存也会往下掉，全球的库存都往下掉，因为这个现在的结构正处于一个很健康的结构。那你呢，对吧？这个市场你要从正价差转成逆价差，你可以看到正价差在底下 ，sorry 哈，在底下是正价差的一个状况，它转成了逆价差的状况，它花了多长的时间？花了2014年哈，这边是六月，到了2017年的下半年。4、5、6花了3年的时间才去扭转这个价差，你用3年的时间才去扭转这个价差，让正价差变成逆价差，它扭转了这样的供需的结构。所以你现在要去扭转，让现在的逆价差再一次的转成正价差，坦白讲，你没有一年以上的时间让库存的供需变化，你是很难扭转过来的。所以我才会讲说，现在全球金融市场的震荡，可是它跟油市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相关，因为整个油的市场是处于一个非常健康的状态。你要让未来的库存再一次的像这边的时候一样，库存大量增加，造成油价的崩盘，它变成正价差，它需要时间，随着库存数字去不断的调整，才会再转变。所以这个时间最少半年以上的时间。所以我刚才讲到，你看它从市场正价差转成逆价差，花了3年的时间才转变。美国的库存从油价2014年崩盘之后一路上来，3年的时间来到最高点，它都需要时间去改变。这就是我们刚才前面所讲，你今天来，你了解到原油的供需，了解到国际资金怎么操作，所以为什么你会看到，这是 CME 的 WTI 多头部位70万口，现在在所有的期货商品里面，做多原油的仓位是最多的，70万口，最热门的商品，因为国际资金的操作就是看我们刚才所讲的正逆价差在操作，你在短期之内不会改变，所以我才会讲，可能在今年下半年或者全球的金融市场震荡，有除非是美股崩盘了、美股崩盘，大家觉得经济衰退，大家觉得需求会掉下来，那只要美股涨不上去，你要看一个多头的商品，这个就是一个很强势的一个商品。再来 ，OECD 全球经济成长率需求的部分。经济成长率很好，所以需求是持续的成长。黄金的部分呢，它其实就是最近的一个避险买盘拉上来。但是我们觉得，美国在一个升息循环里面，其实如果利率再继续往上上升的话，其实对黄金可能相对上会比较没有那么正面，所以它会是一个短线操作上的一个标的。我觉得要看通膨哈，比较中长期来看，还是看原油这一块啊。那所以结论是呢，2018年在 OPEC 跟非 OPEC 合作减产保价的激励下呢，全球原油处于供应吃紧的状态。那美国产量会增加，但是因为美国跟全球经济成长带动原油需求持续上升。那 OPEC 跟非 OPEC 减产保价有意愿延续到明年 ，Aramco 呢延到明年 IPO， 还有美国撕毁这伊朗核武协议等等的因素，会让油价维持在60到70美元。好，这是油的部分的结论。我们很快看一下通膨哈。这是美国的失业率，你可以看到现在失业率是在2010年以来一个低点哈。那平均时薪呢，其实是一直在不断成长，所以其实美国的通膨的压力是有缓步的在增温的一个状况。
这是美国，粉色是美国的通膨指标，蓝黑色是油价，你可以看到基本上它方向上是一致的哈，只有在这边是提前下来，没有跟着油价上的。为什么？因为它的通膨指标里面房地产是占最大的权重，那当时候次贷危机哈，所以房地产先下来，所以它的通膨指标下来，那基本上它的方向上是一致的哈。那美国的 CPI 也在往上走，你可以看到这个短售物价指数其实已经走了一段了，进口物价指数也是往上走高，所以它的 PCE 呢也在往上走高，所以结论是呢，原油量上涨带动通膨的压力的升温，那美国的平均时薪也是通膨的助力，各项经济数据都支持通膨的上升，全球经济成长我们带动通膨的上升，所以其实在目前的这样环境里面，美国的通膨升温环境里面，我们去看什么商品是一个比较好的投资的标的，我们刚才讲过了，我们评估了基本面的供给跟需求，那其实在原油这一块它的供需结构是最健康的，而且我刚才讲到你要改变那个正逆价它的结构至少需要半年到一年的时间，我们刚才看到它从正价它转成逆价，它花了三年的时间去改变，那你现在要从这么大的逆价差去转成正价差，没有个半年一年是很难的，加上现在的供需处于健康的状态，所以在这个通膨环境底下，我们看法上原油这个商品应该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投资的一个标的。好，那以上是我今天的一个报告的内容，那如果接下来操作上有什么问题，我们的中仁老师会给各位最好的一个解答，谢谢。